准备开奖，第一特奖，第一特奖，第一特奖啊！搞起来了，吃猪猪的了哈！在哪边搞？在哪边搞呢？在哪边搞？看看，看看，看看，原来是在海边搞的了。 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！你即摆所看的节目是台湾加一台台湾钓鱼乐。我的钓点无几个，拢位岸边底钓鱼，钓鱼真趣味。恁敢知影倒位有鱼仔好钓？本节目则加减看啦嘿。我的钓法真简单，若有兴趣吼，则来加减学啦嘿。 这边有鱼，这边钓；那边有鱼，那边钓。所以一直看到位遮在钓鱼。钓场唔免坐，请大家继续看落去。你看看啦，你看看啦，我搞到那个魏的朋友了。在哪边搞？在哪边搞？就会水，就会水。在这边搞哎。你今麦所看的节目由乌龙牌珍珠鱼皮膏赞助所提供。 乌龙牌珍珠鱼皮膏买倒也买咧，各大钓具店无得卖，嘛无得买，到底要安怎来使用呢？请看。珍珠8连膏制作概略：鱼膏咱就来用1号的 0.8， 金膏效果较好。珍珠的部分咱就用4米的，请参考啦嘿。白鱼膏的部分这个用卡蒙线5号的来白鱼膏啦嘿。怪就是。 鱼钩若绑好无线的部分6号的尼龙线啦嘿。钩参钩的距离差不多20公分啦嘿。鱼钩参无线的部分距离差不多5公分啦嘿。绑这个8连膏的总长大概200公分啦吼。这是8连膏制作的参考啦嘿。怪若8连膏会晓做这是钓鱼上简单的方法啦嘿，学起来就来参加这个诈骗集团啦，你看好唔好？最简单钓法了嘿，珍珠钩，咪咪虾口里头。哎呀！
哦，开什么奖啊？我看看啦。哇，乌鱼奖啊！变遐济啊，变遐济。开奖！开奖！乌鱼奖！哇，开到乌鱼奖了！来，酸菜鱼，来酸菜鱼来，来，好厉害！酸菜，我一尾。哎呀！我等只条。我开奖！乌鱼奖啊！你袂好哩？你袂好哩啊？我用。搞到乌鱼奖了。哦，吃一匹来，搞到乌鱼奖了。老板放什么鱼？看看老板放什么鱼。看看老板放什么鱼啊？放这个酸菜鱼。老板放酸菜鱼了。哎呦！哎呦！哦，换鱼皮了，结果老板有放鱼了。哦，
才有垃圾桶啦嘿。钓鱼啊，介趣味吼！啊，今仔日的钓况就是安尼，感觉有精彩无？啊，若有精彩吼，甲我取个赞啦嘿！啊，若想要看我节目嘿，则个订阅啦嘿，感恩啊！Oh no.